大家晚安，我是庭月，提醒您好天气到礼拜三为止，明天要好好把握了。说到目前呢，太平洋上面有两个台风在双台共舞，但是对台湾都没有直接影响。明天天气跟今天差不多，本岛地区跟离岛都是多云到晴，但是您看在东半部地区呢有局部的短暂阵雨，午后在西半部的山区有零星的降雨，提醒您留意。而说到这个礼拜的天气呢，将会出现两段式的变化，将会是先暖后凉。礼拜二到礼拜三呢都还是好天气，但是您看礼拜四之后呢，锋面抵达了，冷空气雷暴到要变天了，高温的部分一下子降了8度左右，只剩下23到24度，同时也会下雨，要到礼拜六水汽才会减少，但是温度的回升还是比较慢的。好，来看到明天各地的温度预测。北部地区明天都还是好天气，高温有32度，中部地区也是晴朗好天，不会下雨。南部地区呢，除了好天气，要留意日夜温差将近有10度左右。在东部地区呢，山区偶尔下小雨。离岛地区呢，除了好天气之外，清晨要留意有局部雾的状况。整体来说，明天各地都还是好天气。